英方操弄所谓 BNO 护照新政策，一些受雇获得港人背井离乡，抵达英国后却沦为权益缺乏保障的二等公民。英方的目的究竟是保护港人，还是祸乱香港？相信大家都看得清清楚楚。中方已多次就 BNO 问题阐明立场，我们早已宣布不再承认所谓 BNO 护照作为有效旅行证件和身份证明。 这一问题的来龙去脉十分清楚，英方抱持殖民旧梦，出尔反尔，粗暴干涉中国内政，严重违反国际法和国际关系基本准则。我们表示强烈不满和坚决反对。我们敦促英方停止插手香港事务，否则只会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